无法录。哎，你知道？知道啊，你看他穿比较好看，什么都。阿宝，生日快乐！哎，不会，可以跟你拍照吗？可以。浪哥，抓浪哥。嗨，大家，我们呢今天来到南港展览馆的户外用品展，然后这是我们第一次呢可以平日参加。好，听说这个场非常大，有非常多新东西，等一下我们就进去看一下吧。走。嗨，偷吃便当，来，是不是没有东西配啊？真的假哦，太棒了！哦，有带茶赠品，小路人的，对，可以放2个，棒哎，而且带很方便。好方便哦，来，精心设计得到。要完成很多任务，很多毛大家这边自己看一下，上一下 IG， 对，这样子好吗？好，大家赶快来游牧人拿购物袋，粉红色头。支撑度非常的好。好，这一张呢就是游牧人独家代理的 Sentopia， 它是整张 TPU 材质，然后做拉丝的技术，然后它支撑度非常好，充满的时候啊，你在上面跳啊，旁边的人呢完全也不会受到影响，哦，不会因为半夜起来上厕所啊被吵醒。那我们现在呢在游牧人摊位这边，然后呢他们现在新进了一台这个 Golf X， 它是电辅车，主要是这台电辅车，它是配备3星电池，它只有20安时的电池容量，那续航力的话可以来到100公里，车子是可以折叠的。哦，如果我要收折的话，车子是可以折叠的。所以如果像要带出去，架在车上，或者是有休旅车、箱型车那种带上去，折叠放在后面，就比较省空间。这台的刹车动力也会比较好，它的碟盘跟一般的脚踏车碟盘不一样，它比较厚，然后再来它的刹车系统是用油压的，它是左右各2个活塞，总共是4个活塞刹车。我要充电的话，可以直接插在上面充，或者是我要打开来，把电池卸下来充也都可以。好，电池本身上面就会有一个充电口，这里。这台电辅车它还有配备了方向灯的功能。哦，有方向灯哦。对，它有方向灯，它的方向灯在这边，我这边启动方向灯是内砍式的，哦，左边跟右边。所以这样骑在路上的话，安全性会更高。一般来讲，我们的电辅车，我这边示范给你看，我大概绕1/8圈，电就会来了。我这边一踩，好，比如说，电就来了。哦，对，它就会自己带动就开始跑。对，原厂配置的后面的目视板都给你。哦，这是原厂配置，这个超好看的哎。然后前面的篮子目视板也一起给你了。然后再来它的避震呢？展场优惠价的话，哦，我们坐垫还有避震。对，坐垫还有避震。那如果想要折扣的话，来展场看。来展场看，对，一定会有优惠。304，好 ，OK， 大家赶快来哦，只有展场期间限定。好，我们现在在 K 区的入口处一进来，左手边呢就会看到大家知道的 Camping Bar。好，这在入口这边啊，非常大，我们去看一下，不知道能不能抓到浪哥。我们还没有收集到浪布章过。对啊，这个真的超好看，这是地狱44的，对吧？现在整个不锈钢的。他们家现在最新的应该是旁边这个。这2个是可以加宽的，你可以适用在像他们的颈桌、文桌。这一张，这个应该就是 Fieldworks 最新出的单品，叫沙洲。它呢算是一个层架的概念，而且全部呢用胡桃木加上黄铜去当饰品，超有质感。然后它下面的间接照亮板是用那种雾面的灯，你打下去的时候光会非常的柔和。上面呢可以再锁你各位3/8灯或者是其他的灯具，然后做一个间接照明。展场优惠价多少？展场优惠价2980哦，但是这个要预购哦。那喜欢的朋友赶快来现场看。好，大家进来这边那个 Camping Bar 在第一摊，然后呢追踪他们
然后订阅，开启小铃铛，就有送这个购物袋哦，看超好看的，它是整个灰色的，超好看。那我们现在去抓浪哥了，走。那我们现在 K 区进来啊，右手边这边就是逐鹿天下，就是我们最熟悉的逐鹿天下北屯店，就在我家旁边。然后呢，他们现在展场的活动呢，就有1番赏，然后可以有很多东西可以兑换，不是兑换可以抽。哦，这个扭蛋机，也超可爱的，这个。然后呢，它上面就有写1000满1000抽，然后500抽这样子。要不要试试看？所有的品项都在这里。然后试手气吗？对呀，可以啊，你就随便转一个吗？转一个钥匙。转一个。版式差别有在哪边？它表面材质不一样，原来的版本是 PVC 材质，它会比较硬一点。那新版的我们改成 TPU 材质，它本身非常有弹性，然后重量也会轻很多。重量也会轻很多。对，重量会轻很多。它几乎是原来60%的重量。60%。对，重量跟体重。那我们这个 TPU 床有搭配我们的上市活动，赠送无线充气棒。那现场展场的优惠呢，就以逐鹿天下这边的优惠为主。好，现在展场限定，对，送这个充气帮浦。然后这边呢，在逐鹿对面的这个摊位就是 Ventolex， 就是行军床最厉害的这个品牌。然后他们现在这边有很多熏香，这个超漂亮。然后这边非常的有意境，这个超漂亮。Outdoor Monster 跟那个 Ventolex 的联名，杯子，还有清酒杯。对，还有清酒杯，清酒杯很可爱哎。他们真的很多，还有这个，这个杯垫的陆系酒人有在用的，就这个杯垫，这个很方便。它这层是橡胶的，它可以隔水防水，它直接满了倒掉就好。对啊，这个可以贴车上。看小怪兽烤火，看得清楚，看不清楚。这个很可爱，这个真的超可爱，这个很贴心的这边。结账小卡。对，你就喜欢哪个商品，你就拿去结账。这很方便哎。就这里面就是1颗帮浦。好，那你要做的是把电池放进去，把电池放进去。电池就这么小一个，就是这一颗，就这一颗。那你如果单纯只用这一颗充的话，大概15分钟。15分钟，时间上会稍微长一点点。那你如果搭配，它会给你手动的帮浦，搭配手动的帮浦去打，2个同时，那就大概5、6分钟。5、6分钟就可以起来。哦，这点真的超大，它空间感很足够哎。然后像它这个长宽的话就是4×6。4×6，哎，基本上正常音位都下得去。加上我们展场的话，直接算9折给你了。对，展场直接打9折。现金价，刷卡也可以。刷卡也是打9折，可以做9折给你，3582。对。然后还有黑胶顶部，然后有内帐，有地部，地部也有，打气机，手动打气筒，然后还有包含这个电动帮浦，电动帮浦，全部都有，直接就送这一颗啦。这个很好看，这超好看的。重点是它还有收纳袋哦，还有收纳袋，所以现在买阿尔比，这也是展场活动嘛？对。展场活动就会送这个，这个整个这样超有质感，对，送这一组6580，价值6580哦，对，真的买到赚到，大家赶快来。有家抗臭的，对，上面有看功能性的抗菌抗臭，抑菌抗臭。它后面这个等高线图很好看。都有做防泼水，就是也适合户外。阿宝生日快乐！哎，谢谢。不会，我刚刚听那个常经人有讲。对，然后你跟我唱。好，什么？哦，谢谢，谢谢，谢谢。生日快乐！谢谢。再往前我们就来到我们熟知的充气杖的顶流，Cudi。看这个，我跟你讲，这个不是假的哦。这是充气的哦，这超硬的哎，超硬哎，硬到握不下去哎。握不住的它。好，不要再开车了，握不住的它。重点是它是科技棉的，这挺好看，颜色也很好看。讲它前面的延伸前庭很高，它可以架到很高，然后重点是水可以从两边往外面流，它的功能性蛮强的。这个Cudi出的和适椅，这个是君妮最喜欢的。对，我最喜欢坐地上。对，他有椅子不坐，他都喜欢坐地上。这个和适也很适合，而且
它垫的那个棉算蛮厚的，腰部很舒服。它的角度蛮刚好的，就是你这样靠着的时候，腰部其实会蛮放手。追踪 IG、FB， 然后发现动 Take Cody， 然后就有送随机小礼物哦。这个也是他们家最新出的瓦斯炉，对，独立的，它可以放到一单位里面去使用。这可以伸缩，它这个缩起来之后，这个板可以放进去一单位的那个桌子里面去做使用。而且可以独立拉。对，也可以独立，你把脚拉出来之后就可以独立在外面做使用。不怕那个油喷。对，不用怕油会喷到那个喷脏桌子，可以。再往前走这边呢，就是迪达蒙的充气杖，它跟库迪一样，也是充气的，然后呢也是做科技棉。重点是它现在还有出粉红色，我天哪，粉红控的朋友可以来看看，还有一系列粉红色的帐篷。它的通风窗也都是开的很多，然后科技棉，所以散热效果也是很好。然后大家来看的话呢，也是可以来这边看看。好，过来这边呢，在迪达蒙对面还有 ABC 哦，最近刚完成改装，可以喝咖啡体验的 ABC。好，继续往后走，这边有 T10 的 Space 帐篷哦，这个也是大家很多人在讨论的一顶帐篷，真的做得造型非常漂亮，还有那个三角形标志性的出入口，然后整座它现在也都是出充气的，这顶帐充起来非常的大，里面呢还可以再放一个内帐，它可以完全当做一个天幕或者客厅帐来做使用。T10 这边有充气挑战赛，还有 FB 留言可以抽帐篷，大家来的话可以多来看看哦。现在展场都有很多的优惠。这次露营展东西很多，一直往后面走啊，有很多车路相关的东西，然后包括像登山鞋、户外啊 ，Gore-Tex 的那个防水、抗寒的衣服，其实机能衣其实很多都有，还有车顶帐，还有露营车啊，这边真的东西很多，大家可以逛，几乎可以逛一整天。建议是越早进来越好。哦，走到最底 K 区的走到最底，这边我看到一个超帅的帐篷，它是白色，它是出白色的，然后整个很像太空舱的一个结构，它高度没有很高，但是像一个人在里面的话，大小是蛮适合的。达哥在这边演讲，今天有演讲，它中间展场期间呢还会有很多的活动，大家都可以来看一下哦。看一下达哥 K 区右手边，K 区进来啊，右手边到底，右手边那条走到底，这边有8刀草，然后还有日月铁工所，然后大家可以来这边找所长。听说现在也还有新的商品发表，然后等一下我们有机会再来看看，这些东西真的太多了。后面这边很多东西啊。然后行动电源要看行动电源的朋友，然后这边也有，现在有展示最新的，像小瓦力啊，还有其他的都有。好像听说是有跟日本品牌有联名的，出了一个侘寂风的桌子，这很赞。啊，这桌板也是超级漂亮，摸看这个超漂亮。它这边还有 Outdoor Monster， 这个超漂亮。这个是展场的限定款吗？不是展场限定，不是展场限定款，是台湾限定版。哦，台湾限定版。限定版，只有台湾会有。日本制的。只有台湾会有这些纹路。哦。这是我跟 GGC 的联名的商品。真的超漂亮了，大家来一定要赶快来看。不是设计的服饰，对，他这一次被特别受邀去参加这个台北户外用品展。对，所以整个展区应该是由我们这种流行服饰第一次呈现在这边给你们看。对，然后没有男女问题，男女都可以穿。对，没有尺寸问题。对，活动的话，我们现在单一件是9折，2件85折。对，然后特别有送一个套装，满3000会送一个套装，送完为止。对，关于送什么的话就
才知道。对，来才知道，没错，一定要来看看。对，谢谢谢谢谢谢。爱露爱玩，哦，它一样有卖露营的用品，还有各个牌子的用品，然后重点是它有卖衣服，这个小怪兽 T 恤8折哎，哇，超划算的，可以来这边捡便宜，这边还有6折的，啊，都是有牌子的，真的很不错。哦，这羽绒背心这个也很好看，哦，这个很不错，这可以，这边可以来这种，这个很舒服，这个摸起来也是很舒服，真的可以来这边挖宝一下，而且拼接这个很好看，它这个是有点防水材质，对啊，6折，背后还有一个压花，它的大 logo， 它这很好看，因为很低调，但是又很好看。到现在这边都可以参考，哎，躲猫猫无痕车速，对，最大的特色就是我们的东西不会钻孔，不会破坏你的车体，就跟帐篷一样，放上就可以，放上去就可以用。对，你可以过来试试看我们的东西，是不是？你拿开看看，哦，很轻呢。它就跟你平常买那个一样，然后呢，里面一样啊，你放上去之后，哦，它是用卡榫固定。对，然后这边也收纳，然后你可以做做看。你看到这一组对不对？它就在这边。哦。所以它就是船板。这个是船板的车子，它有3种不同的模组方式去谈判。那像这个都是全部拆掉，这个呢就是他们这2个都是属于椅背都留下来的，所以它有是一个桌板。而且你刚好一单位的桌板就可以放在里面。内行 IGT， 所以你可以不买我的，然后呢，你可以换你自己喜欢的 IGT 模组，你高兴怎么换就怎么换，然后按下去，按下去，等下去，对，就可以拉到这么远，然后放进去。哦，还有个卡扣卡住，行车间就不会晃动出来。是的，然后拖车，那算是可乐屋吧？对啊，很好看呢，好可爱哦。而且里面内部空间很大，可以做那种上下床。它这个做的很有质感呢，这摸起来完全不一样。它是对雾的，它是粗面那种烤漆，不用怕刮伤。闻一下，以我多年玩木头的经验，认不出来。香吗？没什么特别味道，但是整体空间很香。对，它整个这样打造很舒服，很像那种日系那种和式那种感觉，很漂亮。对，直接撒在这边。哦，这边东西真的太多了，而且真的逛不完。然后在这一区的出入口走到底这边，这一区就是卖吃的，然后有我们最喜欢的非常激动，我们每次看到一定会买。真的，哎，逛户外用品展变成品酒大会。然后这边，这边还有卖酒，超多酒的。这是Ginny的第3杯。他是阿里山第3杯。你在直播的？没有，我念了都是第5杯，这是你的第5杯。我想一下，再喝下去要醉了。另外这一区进来，应该左手边这一个区块吧，这边是摄影展。对，这一区全部都是卖相机相关的配件，然后有需要朋友也是可以来这边看看，东西非常的多。好吧，我们玩了1个下午，我们终于来到我们的 Campfire 达哥这边。哦，这边也是展示很多新的商品，然后包括像我身上这件战术背心，哦，这也是他们家新出的。我跟你讲，真的超好穿。还有新商品呢，目前都在这边。达哥的刀，这个我可以买吗？这我可以买，这个我一直很想要哎，小心你的手。这个真的很好看呢，可以吗？这里也有。然后我们现在在这边巧遇折邮记的阿哲。他们正在排，不要打扰他们。阿哲，嗨，你好，你好。哎，那个无法路，你知道？知道啊，你上次有来留言，见到你去喝啤酒。哦，对，有。对。那个阿萨希。对，谢谢。
这个呢是达哥这次新推出的餐具哦，它是锅子，啊，它可以直火，可以电磁炉，可以瓦斯炉啊，都可以。重点是它是做方的，除了兼顾耐用之外啊，也方便收纳。然后它每一层呢都是可以堆叠，它特别是开发的，真的很赞。然后这边就是达哥椅子，有多好坐，相信坐过的人都知道，这个就不用再多做介绍。然后最新的椅子呢是那种风透纱，全部透网的，它可以很透风，很散热起来。对啊。它可以直接塞进去，然后你也可以折起来变这样子。所以如果不折叠，椅子不折叠也是可以直接放进去。然后如果把它拆掉卷起来。对，就是可以直接包起来变一束。对，哦，这个很方便。然后如果你不想挂，你就直接放在这下面。哦，收起来，对，直接放在这下面网子里面。对，这样真的很方便，一物多用，而且这种又做很好看。看这个，做看，哎，舒服哎。而且高度又很刚好，它高度又很刚好。现在用这个压一下就出来了，很方便。那你这样子就会往前了。你要做东西什么煮东西，后面长啊，前短后长，你就要往前挤。这样子做东西煮东西就很方便，对吧？不用很出力。啊，如果你想要舒服一点的模式。就前，然后这样子，你就可以后仰，变成后仰模式，然后这样子就可以靠着，看星星、看月亮、看秋香哦，没有秋香可以看，这样很舒服，而且它整个质感，它整个里面的铺棉也是很厚的，厚实那种，是很棒，防水散热，这个就是那个风透纱的。椅子，而且包覆感很好，超级好坐。哦，这是真的凉哎，那个风就直接从后面这样透上来。啊，你拿去海边玩也很方便，完全不用怕它湿，甩一甩、吹一吹就干了。这个很舒服，很适合夏天。对，对，前面人很多。前面发生什么事？我前面我们都跟比较好笑，我们都跟弹药库一起。哦。好，各位，我们现在来逛到我们的山路烽火台这边啊。上次我们有去参加他们的那个烤肉的活动，然后他们现在这边呢，最新的除了烽火台，像这种 Kiss， 哦，这个之前应该大家都知道，这种一单位的放在桌上是最好用的。然后还有大台的，像这个，哦，这个烽火。是超好用的。如果各位喜欢烽火的朋友啊，这种大的，而且它可以加上边桌，可以组成一个宴会桌，大家都可以聚在这边，有点像围炉的概念啊。如果是个人的话，或2人小烧烤，就可以使用这种 Kiss， 放在这种桌上一单位桌上去做使用。然后它上面啊都会有这个跨接板，另外的跨接板就可以让你放在那个一单位的桌上去，这样很方便。然后旁边这边呢是 Offline， 相信大家也是耳熟能详。然后它这边现在展出，这应该没有卖吧？这个箱子，哦，但是这个很好看，这个花砖超级漂亮，我都很喜欢。你看，这个不能给人家乱开。然后还有这个，这是树皮灯，这个每一个的纹路啊都不一样。他听说这是真的用干那个树皮，真的树皮，然后去风干做成的。最夯的那种向量衣架，它可以折叠起来，像这样子折叠起来变超级小，然后很好携带。啊，你要吊衣服啊，吊什么？你在户外这样放一个，超级方便。来这边就可以看到他们几乎所有新品展示。上里就有活动，来找我就有折扣。来，好，没问题。啊，但是折扣多少不知道。对，到时候来现场一支折扣，找小马哥，就像抽盲盒的概念。抽盲盒，没错。啊，大家一定要来，那个山路烽火台这边啊，他们现在有新的像归火之地，
好，这个是一个算是新的主题嘛，一个我们请一个画家帮我们画一个浮世绘，展现出我们品牌的一些意念在里面。那它元素浮世绘就是山路之间，然后火神拿着烤肉串，山神拿着啤酒，这样。这意境很棒，就很像在山林间，然后烤肉喝酒，那种很放松的感觉。对。好，谢谢。不会。拜拜，谢谢。不会，你们比较辛苦。拜拜。拜拜。有什么？没有，去买吃的。拜拜。现在没在看好了。有买贝尔登的朋友一定要来看看哦，他们现在这是 offline 摊位，它这样放进去就变成一个杯垫，是不是超好看？然后放在这上面，像那个光影的折射，不管你倒什么东西进去都很好喝啦。这也是手滑，真的进来要小心，不小心真的就会手滑。你看这个灯，超漂亮啊，千万不要碰。这个灯，还有这个，有在看《海贼王》应该都知道，恶魔果实，它是很像，它这个果实灯，而且它是用树去刻出来的，木片去刻出来，超好看。这里面的东西有毒啊，很恐怖。而且我们量蛮多的哦，不会像外面就一点点。等一下，老板，我要一个中的。全猪脚就好了吗？对，猪脚就好。好，谢谢。但是你就买。前面挡一个人，快点，浪哥。浪哥，抓浪哥。还有吗？有啊。我找你找了一整天，真的。谢谢。哎，可以啊。我刚好可以把达哥这个盖住，怎么穿达哥？刚好可以贴在一起啊，刚好很好看。谢谢浪哥。嗨，大家，我们呢现在已经回到台中了，奔波了一整天。然后这个是我们今天在展场拿到的一些购物袋，还有小礼物啊，来拆给大家看。这个是 Camping Bar 的，超质感的。然后呢，这个是游牧人的整个粉红色在展场上你最亮眼。然后呢，我们拿到一些小礼物，像有这游牧人送的鞋套，这鞋套听说也很好用，可以。然后逐鹿天下送的杯垫，然后这个是 Cudi 的小礼物，我们有2个，来看一下里面是什么。钥匙圈，然后还有一张明信片，是贴纸，这是防水的吧？应该是防水的。好，那另外一包，漂亮。它是随机的吧？它每一包好像不太一样。对，它随机的，每一包都不太一样。哦，不一样吗？这个不错哎。对啊，我就说我那包比较厚啊。没有，这包是我的。这包是你的哦，我的是那个哎。这个是粘的，这是可以粘的，像你有那个可以粘布章的地方啊，这种魔鬼章的。你的背心，对，我的背心，我可以粘在这里，就是达哥的背心哦。粘在这边哦。今天还有抓到浪哥，对，我拿到一个浪布章哦，我找他找了一整天，整个展场到处找，然后最后在离开的时候呢，抓到浪哥，然后一个浪布章，好，继续看哦，里面一个明信片，对，这个做的很好看，然后一样有一个防水贴纸，对，那他们有很多包，你就自己抽这样子，对，好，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展场的介绍，对，第一次参加，那希望你们会喜欢。那今天也遇到了很多创作者啊，大家也都很厉害，然后很热情，对，只是我们算是像是小迷弟、小迷妹遇到偶像那样子。对，真的很开心遇到大家。那我们影片就到这边，喜欢的话帮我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是无法不录，让你 never 不录哦，拜拜。